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了解七个尴尬但是却非常有趣的省会城市。第一个城市，合肥，安徽省省会，东西都有大闹城市伴随，西侧是武汉，东侧是南京。想打造以合肥为中心的城市群，但是有一半都被南京挖了墙角，无奈南京的万有引力够大。第二个城市，南京，江苏省省会，南京是文化名城，六朝古都。众所周知，包括南京在内，江苏共有13个地市，也被誉为江苏十三太保。江苏十三太保个个身手不凡，十三市已连续多年全部跻身全国 GDP 百强，尤其是南京、苏州、无锡更是江苏的骄傲，但也使得南京不能一家独大。其中苏州经济实力强劲，与南京构成江苏的双子星。第三个城市，南宁，广西壮族自治区首府。南宁有中国绿城的名号，但是山水知名度不如桂林，美食拼不过柳州螺蛳粉，水果种不过白色芒果。粮仓有玉林，港口有钦州市、北海市、防城港，各个城市可谓是平分秋色。第四个城市是福州，福建省省会，中国唯一不是副省级的省会，全国也是独一家， GDP 总量输给泉州，人均 GDP 让给厦门，连高校知名度也不是省内第一。第五个城市，石家庄，河北省省会，石家庄是一个很亲切的名字，也被誉为火车拉来的城市，但由于北京天津占据河北省的腹地，坐火车探亲访友经常还要出省跑一趟，造成很多外地人对石家庄印象不深。其实石家庄是一个非常大的城市，但是它的光芒常常不被注意到，石家庄本地人往往戏称石家庄为国际庄。在石家庄市发展过程中，企业在向着国际化大都市进行努力。在中国省会城市比较当中，有一个常常被忽略的事实，石家庄是人口最多的北方省会，在全中国各个省会当中，石家庄市名列第三，所以人口红利比较大。第六个城市是呼和浩特，内蒙古自治区首府，距离东部的呼伦贝尔市1123公里，车程动不动就是一天起算，所以经济难以辐射整个东部地区，东部反倒是受到东三省和首都的影响比较大。内蒙古经济实力比较强劲的两个城市是鄂尔多斯和包头。鄂尔多斯2020年 GDP 为 3533.66 亿元，包头市 GDP 为 2787.36 亿元。鄂尔多斯和包头两个城市就养活了内蒙古三分之一的财政。第七个城市是济南，山东省省会，山东的城市也是各显神通，百家齐放。山东青岛是啤酒之都，潍坊是风筝之都，寿光是蔬菜之都。曹县作为一个县城，也敢叫板北上广，它的牛气也是尽人皆知，群雄争霸天下，省会济南的城市守卫度全国垫底， GDP 占全省的比例依然全国垫底。中国还有哪些尴尬有趣的省会城市呢？欢迎大家评论留言，谢谢大家。